全文故事，我是牧城的金主，他仗着我爱他，和小明星拥抱接吻，绯闻不断，我总是笑笑回家就好。可后来一场意外，他眼角那颗痣没了，我突然发现自己好像也没那么爱他。我撤走了资源，不再逼着他磨练演技，不再为他公关，不再等他回家，他却红着眼求我，英英再管管我好不好。一圈内人私下都在说我是个冤大头，捡了根烂黄瓜还洋洋自得。我笑他们不懂，七年前我在酒吧签下了18岁的牧城，他和公司那些见了我就规规矩矩的小孩不一样，在别人看来他是个异类，特立独行，不服管教，最不好带。可在我眼中他是鲜活的，热烈的，我挑逗他他会紧张的脸红，他喜欢我会不管不顾大张旗鼓地向全世界宣称要娶我。我太孤独了，这样的他太容易吸引我，我情愿为他花钱砸资源捧他到顶流。可现在我有些后悔了，娱乐圈这个大染缸似乎把牧城也带了进去，他和女演员玩玩，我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若要是来真的我是不要他了的。二，他最近真是越来越不听话了，又和那个小明星搞上了热搜，我叫司机掉头去了我给他买的公寓，也是大胆把人都要带到家里面了。牧城见着我接吻的动作依旧没停，我观望了一会儿，最终还是下车敲响车窗，半开的车窗缓缓下移，情欲黏腻的气味扑鼻而来。顾佳佳偎在牧城的身上，短裙岔开，露出白花花的大腿，眼神傲慢，还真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经纪人。喂，你哪时候把他给开了，看得我心烦。原来是个无脑的，圈里带点脑子的都知道我可不单单只是个经纪人。我笑了下，顾小姐，你若是怕大家不知道你从前校园霸凌的光辉事迹，我明天就可以再让你登上热搜。顾佳佳被吓到，你一个臭打工的，你敢。我没理他，看向牧城，手机怎么关机了，明天上午还有一个广告要拍，有什么事待会再说，等我一个小时。牧城打断我，手指伸入顾佳佳的衣领，惹得顾佳佳咯咯直笑。我依旧干站着，静静地看着他。牧城眉头轻挑，笑得放浪，怎么沈总这是想看。我只像躲在角落里的狗仔，下次记得把车窗关紧了，至少也不要让他们拍到正面，这样团队也好处理些。他却突然暴躁，一拳砸在方向盘上。顾佳佳也被牧城突如其来的情绪吓得一惊，朝我发怒，沈英你有病吧，牧城被你折磨了七年还不够吗，现在连他谈恋爱都要管，你们有钱就了不起啊，有钱就可以随意践踏别人的自尊。这话说的，我笑得天真，只要你离开牧城我把你捧到一线，你乐意不乐意。顾佳佳愣住，真的够了，牧城怒喝。他从车上下来，拽住我的手腕，对着我耳边一字一句开口，唇角微扬，明天我会官宣和佳佳的恋情，我的人自然有我捧。顾佳佳两眼发亮，画风立即逆转，你以为我像你一样资本家的狗腿，为了钱利欲熏心，我才不会向你们低头。再难听的话我都听过，却觉得牧城说的那几个字扎心刺耳。我捏紧拳头强扯起笑，威胁他，我们的合约里可没有准你谈恋爱这一条。他耸耸肩无所谓道，违约金我会照常赔付，合约解除，你今后别想再折磨我了。原来我自认为我们七年相依相伴的感情竟对他是折磨，
车子扬长而去。顾佳佳坐在副驾驶上，朝我挑衅一笑。三第二天中午，沐橙和顾佳佳官宣恋情，同源公司解约的通告霸占热搜榜，沐橙大半的粉丝都表示支持，评论区都是嘲讽我的，只要除了沈英那个老巫婆，粉丝表示都可。沈英压榨哥哥这么多年，一年365天都在剧组里，现在哥哥红了，终于有了自己的底气，可以摆脱沈英的控制，可喜可贺。当然我并没有如他所愿，他大喇喇地闯进会议室，把解约协议甩到我面前，扯走我手中的项目书签字。我叹了口气，拉着他进了内室，摘下眼镜，垫脚吻了吻他的眼角。我以后再也不会事事管着你了，你也别拿那些女人气我了，行吗？沐橙收起平时漫不经心的笑，冷喝一声，沈总，我这次是认真的。我抓着他腰部的力度加紧，嗓音不自觉有些发颤，我要是不同意呢？他扳开我的手，装作一脸伤感，那伤心难过的可就是你了。不得不说他还真有这个本事，不仅私自接了我之前帮他推了的剧本，来捧顾佳佳，还天天和他在微博上发合照秀恩爱，网上纷纷对他们这对真情侣演的剧满怀期待，到处宣扬演员演技到孵化有多好，肯定会大爆。顾佳佳和这部剧的导演则在微博明里暗里阴阳我，当初有眼不识泰山。在剧快播出时，我的微博评论区沦陷，网友都在坐等看我的笑话，我回了个剧情老套不看好，又引来一波骂战。没过几天，沐橙打来电话责问我，我才知道他们的剧扑了，不仅扑了还骂声一片，有骂顾佳佳演技歹毒的，也有骂沐橙状态不行，演技退步，剧本三观不正，还骂我请水军黑他们。电话里沐橙言语讥讽，沈总可真是手段了得呀，我在他眼里竟是这样的人。我暗暗骂了他一声白眼狼，可看着空荡荡的房子，突然又觉得有一丝寂寥。我问他大半年都没回家就不想我，过了许久才听见他冷哼一声，想死了。四沐橙回来时我正在泡澡，他目光在我身上逡巡，眉头微挑，一脸玩味，瘦了。我瞪他一眼，甩了他一脸的水，昏黄的灯光打在他的脸上，他微微勾唇，露出浅浅的笑窝。沐橙抱起我给我吹头发，我脸颊贴在他胸前闷声道，还记不记得明天什么日子？他装聋，什么？我掐他一把，他哎呦一声，难道是沈总32岁大寿？我气得踹他一脚。沐橙笑得胸腔震动，大手一挥把我压到床上，这大概是我们每次吵完架的默契，我不会提他在外面的婚事，他也不会同我做，每次这样之后我们都会重归于好。我以为我们一直都会这样的。我生日那天晚上，我一如在我们常去的餐厅等他，从落日夕阳到黑夜，指针指到0点，我拨通了沐橙的电话，我叫了声沐橙，他也轻轻地回了声沈英。我说这些年姐姐一直想有个家，你不愿意给我，过了今晚你再闹姐姐可就不理你了呀。我说的是真的，时间久了我也会生气的。然而传来的是一阵狂笑，有顾佳佳的声音，还有我在圈内的对家，他们学着我的语气一遍一遍地嘲笑我。沐橙听到没？他说他想要给家，还不快给姐姐，还说过了今晚就不要你的，笑死我了。我的心瞬时凉了半截。我听见沐橙也笑了，威亚的嗓音从手机传来，沈英，放过我行不行？演那么久不累吗？原来都是演的呀，那可比他的演技好多了。似那晚
我给牧城说的话被他们录音传到了网上，我成了全网的笑话。牧城的最新一条朋友圈是他和顾佳佳在酒吧接吻的照片，可真狠啊他。我给自己倒了杯红酒，算了，自己一个人过也挺好的。再醒来时是在医院病床上，夏莹指着林胜骂，看看你的好兄弟把你姐折腾成这样。林胜见我醒了，立马跑到我背后，姐姐你为我做主啊，这真的不关我的事。我拉了拉夏莹，我没事。夏莹哇的一下哭了出来，边哭边骂我，你这是当金主吗？你这是供了一个祖宗。当初为了找资源捧他，你喝酒喝到胃充血还不够，现在还又要为了他寻死，你这是要气死我吗？我心虚的挠挠头，那也不至于，就是昨晚一时贪杯喝多了点。夏莹显然不信，又滔滔不绝骂了我一顿才解气。还好老天开眼，听说昨晚他们出车祸了，现在还在手术室里呢。听完我心一紧，掀开被子想下床。夏莹见状恨铁不成钢，顿时来气，沈英你他丫脑子被驴踢了。他算再像也不是林毅。再听到这个名字我一愣，林胜连咳了几声，夏莹连忙闭上了嘴，绞着手指头满是愧疚。我笑了笑回到床上，和我哥没关系，他分明就是沾了林毅的光。我微微恍神，想起林毅的眉眼确实是有些像。我说林毅是林毅，牧城是牧城，我分得清。夏莹不信，继续唠叨我。我只好插科打诨，把事情绕到他和林胜的婚事上。他这才止住嘴骂我，武牧城他们的车祸不是意外，肇事司机是曾经被顾佳佳霸凌过的家属，顾佳佳伤情不重，牧城一条腿骨折了，现在还躺在床上。我放心不下，还是去看了他。顾佳佳把我拦在门外，气焰嚣张，牧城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你满意了吗？我笑了笑，顾小姐没记错的话，牧城受伤是你造成的吧？顾佳佳气急，还不是你把我霸凌的视频放出去，要不然他们怎么会找到我？我觉得可笑，他现在竟没有一丝愧疚，还把过错怪到别人身上。我放出视频的确存在一丝报复，可也想给那些被欺负的女孩一个交代。我不想再理会他，径直往前走。他突然拽住我无名指上的戒指，神情得意，哟可真够舔的，还戴着呢，看到没，牧城送我的。他晃了晃手上和我一模一样的戒指，不同的是戒指的内侧刻着的是他和牧城的名字，这可是他同我求婚的婚戒啊，他怎么能给别人一样的？我扯扯嘴角嗓音发颤，我不信。他又从兜里拿出一枚较大的戒指，记得吧，牧城从前一直戴着的，可前不久他摘下来随意扔到了垃圾桶里，就怕你不信我特地拿给你看，骗子，说好了要戴一辈子的。我扯下左手上的戒指扔到地上，既然你那么喜欢别人的东西，这个也给你了。哦对了，你手上戴着的那枚是在路边摊上买来的吧？也伪造的太假了。顾佳佳被我直接戳破，一脸羞愤，那又怎样，我和牧城已经睡了，他早晚都是我的。我的心仿佛被刺了一刀，透过玻璃我看向躺在病床上的人，眼角用纱布包着，已看不出当初那酒吧少年的模样，好像也没那么喜欢了。顾佳佳以为我伤心欲绝，一脸得意，我笑了笑，不过一个我睡了七年的二手货有什么好得意的。牧城我送你了。六出院后，张秘书拿了一个几天前从国外寄来的包裹给我，我打开里面是本相册集，是我和林毅的，从我们8岁到22，家里学校里
我们在英国留学时的小公寓，我们拥抱接吻，一幕又一幕闪过我的脑海，直至逐渐模糊消失不见。我合上照片递给张秘书，扔了。此时沐橙撑着拐杖闯进来，他手里拿着那天我扔掉的戒指，咬牙切齿，沈英，你不要他了，来得正好，也可以做个了断。是，你，我也不要了。随后，我把签好字的解约合同递给他，签了之后，我们就没关系了。我以为他会闹，同从前一样争吵不休，过段时间后又来哄我，可，很快，他没有一丝犹豫，拿过笔，快速地在合同签名处写上名字，他套上笔盖，把合同扔在我身上，如你所愿。我觉得他这话可笑，不是他一直说我折磨他吗？我这么做不是如他所愿，我不想和他啰嗦。同张秘书说发个声明，沐橙和公司解约了。从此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再无关系。沐橙轻笑了声，怎么感觉这话说的沈总还对我念念不忘，可别到时候他话未说完，突然看到张秘书手中的相册集，他死盯着封面上那对拥吻的男女，眼神泛冷。新找的野男人，还是你背着我一直都和他有联系？我笑了笑，是又怎样，不是又怎样，和你有关系吗？沐橙笑了两声，又恢复那副吊儿郎当的模样。好，沈总，到时候可别来求我，你这种人就该孤独终老。戚沐橙和公司解约后，我重新捧了公司一个男孩，蒋鹏形象好，演戏唱跳俱佳，在我的营销下很快就收获了一波粉丝，片约不断，随之而来的也有一堆黑料。蒋鹏我调查过，背景单纯，并不像网上说的那样，起初并没有得到证实，直到昨日他家暴前女友的照片流出，我知道这一切都是沐橙操控的。我让公关去和他的公司去协商，得来的都是闭门羹和更多的黑料。我向他发去了消息，看在我们从前的感情，我不想闹这么绝。沐橙秒回，我们之间有感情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同时一条消息发来，是我妈的，等会林胜和夏莹的婚礼，别给我丢人现眼，离远点，别跟别人说你是林家的。我自嘲一笑，关掉手机下了车，酒店门外来往停了许多豪车，都是来参加弟弟林胜和夏莹的婚礼。我妈在林胜和林叔中间，一家三口笑靥如花，我贪婪地看着这温馨的一幕，这是我从来没拥有过的。曾经我以为我会和沐橙有个家，可老天总跟我开了一遍又一遍的玩笑，或许他说的对，我就该孤独终老。一股寒风吹过，冷得我不知怎么红了鼻子。不远处，沐橙挽着顾佳佳，两人十指相扣，无名指上的钻戒亮得刺眼。林胜现在娱乐圈混得风生水起，沐橙作为他的好兄弟也被邀请了。沐橙走到我面前，哟，沈总，看着人家结婚不会再想我吧？不过可惜我已经另有家人了。顾佳佳甜蜜地倚在沐橙肩上，晃了晃手上的钻戒。沐橙向我求婚了，到时候我们婚礼，姐姐你一定要来。我似没了意识，傻傻地站在原地，脑子里只有几个字在打转，沐橙向他求婚了。是的，沐橙向别人求婚了。我强撑住，恭喜，祝你们早生贵子，白头偕老。我正转头想走，沐橙却伸脚拦住了我，似笑非笑，沈英，求我我就回来，我觉得可笑。他把我当作什么召之即来挥之即去的物品，你是什么东西也配对英英指手画脚？我一愣，回过头，林毅解开大衣披至我光滑的肩头，我顿时感到委屈，眼泪决堤扑到他怀里。
闷声叫了声哥。林毅揉了揉我的脑袋，都这么大了还哭鼻子。牧城看着林毅突然笑了，沈英，找个和我那么像的男人当我的替身呢？兄弟，你也不嫌恶心？林毅轻笑道，谁是谁还不知道呢。砰，突然牧城的拳头落在林毅身上，一瞬两人竟厮打在了一起。我不可置信，拉住牧城，牧城你有病吧，滚。他一拳把我推开，我不受控制的往后退，哐啷，我脑袋撞到了旁边的花瓶上，温热的血液流至眼角，周围的目光全在我身上。不远处我妈笑容骤停，眼神满是失望，我无地自容，狼狈地爬在地上。第一个向我跑来的是牧城，他惊慌失措，宝贝，我甩开他的手，滚，我不想看到你。林毅把我护住身后，抱起我，我埋头道，林家的人都看着，他停顿了几秒，大步抱起我离开婚宴现场，这次我不会放手。八算起来，我和林毅已经快10年没见了，如今我们已各自站在高处，不再是林家上不得台面的东西。第一次见林毅，我8岁，我妈小三上位，在众人鄙夷的目光中，我也被带到了林家。林毅呢，不比我好，他是林叔在外的私生子，比我大1岁，在林家我们是一类人，自然而然我们就走在了一起。在国外读大学的那4年是我俩之间最快乐的日子。年轻时的林毅说要和我永远在一起，要给我一个家，可我俩要的许是不一样，我要的只是我俩的家，他要的是融入林家。所以在林家发现我们的关系后，我们面对创业资金链被断，一身债，林毅把我丢下了。分开那天，我们躺在不见天日的出租屋里，他一遍又一遍地吻我，说让我等他。我问他是10年还是一辈子，他没应我，泪水滴在我的面庞。你看他也不知道不是。公寓里，林毅小心翼翼地给我额头上的伤口上药，指腹缓缓地放在我唇边，英英我好想你。我扭开脸，语气淡漠疏离，林毅你该回林家了。林毅愣了愣，英英我们之间没必要这么生疏。可我们之间又该怎样，已经回不去了，不是吗？林毅的手机响起，是林叔打来的。与此同时，我的手机我也响了，是我妈，我正想接，她按住我的手，别接，英英我后悔了，如果当初我再坚持一下，我们现在是不是已经结婚了，或许还有了宝宝，一家三口是我们的家。我说可是没有如果。九讲棚的黑料一夜之间就消失了，他的前女友发了声明是恶意炒作。第二天早上我接到个陌生电话，对面沉默许久都没有说话，我正准备挂断，熟悉的嗓音响起，低沉沙哑，大概是喝了一夜的酒，林毅睡你床上了。看来他是已经知道我和林毅曾经的关系了，我刺他都有未婚妻的人了，问我这话合适吗？牧城嗓音逐渐愉悦，沈英我没和顾佳佳在一起，都是逗你的，林毅一个替身哪有我好，宝贝我们和好好不好？我愣了几秒，林毅的声音从厨房传来，英英可以吃早餐了。牧城冷笑一声挂断，神经病，林毅一早就来了，说我太瘦了，要每天换着花样给我做吃的。我望向厨房，早餐呢？正在做。他穿着的草莓熊围裙挑了挑眉，说得理所当然，没想到还喜欢这些可爱的东西。我笑了笑，这都是牧城买的。话音出口，我们都愣住了，一时之间我有些恍惚。牧城从前很喜欢拉着我一起逛小商品市场，
屋里的摆件都是他买的，和他在一起的这些年确实让我体验了曾经未有过的生活。他和林毅不一样的，和林毅在一起时我们是离不开的亲人，而对沐橙像是总是闹别扭的新婚夫妻。夫妻？我被自己的想法吓到了，这些东西不适合你。林毅解开围裙扔进了垃圾桶。我知道他是什么意思，我看了屋里一圈物件，太多了，慢慢扔，使我休了几天的假。有些事该解决的还是要解决。刚踏进林家家门，我妈就甩了我一巴掌，你不要脸，别拉着你哥下水，他永远都这样，无论我做什么都是不对的。我笑了声，这一切不都是你造成的吗？如果当初你要是和我爸好好过日子，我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我妈气得捂住胸口，沈英反了你了。林毅护在我跟前，阿姨，是我死粘着英英不放的。老林，你看看他们。行了，林叔叹了口气，从前是我们不对，不该拆散你俩，如今你们都老大不小了，也该成家了。林毅，今后好好对英英。林毅愣在原地许久才反应过来，慌忙地握住我的手，眼睛染上一层薄薄的雾气。我一定会的，我就说今晚我姐一定会回来，你想见她不早跟兄弟说。此时林胜拉着夏莹走进门，看着我们愣住了，包括后面的站着的沐橙。林胜张大嘴，哥，你又和我姐在一起了？我甩开林毅的手，说什么呢？看你干的好事。夏莹掐了他一把，拽着他上了楼。你们先聊。沐橙手里提着礼品，尴尬地站在门外。我妈笑着招呼沐橙，把我推了过去，来找英英的吧，正巧我们准备吃晚饭，来，快坐。我以为沐橙会走，他却熟门熟路地拉着我坐下。谢谢阿姨。沐橙嘴甜，心思活络，逗得我妈眉开眼笑。他凑近我低声道，我猜你妈应该不会让你和林毅在一起吧。我瞪他一眼，你想干嘛？他笑得不怀好意，看向一旁的林毅，听说你在国外谈了一个女朋友，叫什么？妮可，好像还怀孕了。林叔和我妈看向林毅，林毅不慌不忙地给我盛了碗汤，让你失望了，那是我的朋友，倒是你听说要订婚了。沐橙挑眉不屑，你是知道的，现在的营销号都喜欢乱传。林叔突然开口，新闻也不是空穴来风，英英是我看着长大的，面上坚韧却心思敏感，需要一个能照顾体贴他的人。相比林毅，小橙你还是太年轻了。沐橙一愣没有说话。林叔又看向我，英英，林家也是你的家，我们也是你的亲人。我眼泪呼了眼，哽咽道，谢谢林叔。十一饭后我妈让我送送沐橙，她盯着我红肿的脸看了好一会儿，妈妈刚刚太激动了，疼不疼？我没应她。她拿着刚刚沐橙送来的礼品给我，既然你们已经分开了，这些东西我们收了也不合适，还是还回去吧。停车场东西被沐橙一件件摔到地上，沈英，我是你们林家取乐的笑话，你的玩物吗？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心情似乎已没了波澜。不是你让我别折磨你，这一切都是你自找的，不是吗？沐橙冷笑一声，眼睛充血，所以你一直把我当做你哥的替身，也是我自找的。我愣了愣，你什么时候知道林毅的？两年前，你办公室书架最上层你们的相册集，你知不知道我多恨自己手贱翻开了它？我宁愿不知道，一直被蒙在鼓里都好过知道。这些年你一直都把我当作别人，怪不到从那个时候开始他一直跟我闹。我声音哽咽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他笑得苦涩，告诉你
然后你好把我抛下，和你哥旧情复燃。身边的朋友都以为我把沐橙当成灵异的替身。不是的，在我见到沐橙时，我已经和灵异分开三年了。第一眼看到沐橙，我确实有一瞬的恍惚，可我分得清，我知道他不是灵异，他放荡不羁，鲜活地闯进我死气沉沉的生活。我喜欢他，甚至比和灵异在一起时更喜欢，否则我怎么能一次又一次地纵容他。可是这两年我对他的感情早已被消耗没了。我深吸了口气，缓缓开口，那本相册集是我和林毅刚分手时我生日他寄给我的，那两年我还没放下他，就一直没扔。后来我遇到了你，就已经把他忘了。沐橙，我从没把你做过别人，你一直都是你。他怔怔地望着我，大步跑来抱紧我，头埋在我肩上，又哭又笑，像个吃到了糖的小孩。是我不对，宝宝，我们不分手了，我们重新在一起，和从前一样，好不好？我推开他，沐橙，回不去了。他抹掉眼泪，从兜里拿出我扔掉的那枚戒指，慌忙地套在我手指上，怎么可能回不去了？我们的求婚戒指都还在，怎么可能回不去了呢？别吓我，宝宝。我一时不知说什么，把戒指从无名指摘下。沐橙，可我不爱你了。他不可置信，咬紧牙关，紧拽住我的手腕。不爱了？你就是从来没爱过我，你只是为了心安理得和灵异在一起，说这些话来骗的。我是知道你从来都是这样，你从来就没把我当回事，我只是你赚钱的工具。我不可思议地晃晃脑袋，眼泪不争气地刷地流了出来。砰，一个拳头落在沐橙的脸颊上。林毅抓着他的衣口，混蛋，英英当初为捧你喝酒喝到胃出血，你呢在外面找女人厮混，你知不知这两年他是怎么过的？沐橙瞪大眼睛喃喃自语。我不知道。林毅又打了他一拳后拉着我走。我回过头，光线昏暗，沐橙爬跪在地上，一个劲地找刚刚掉落的戒指。十二接下来的几天，林毅见我心情不好，带我去了英国我们曾经住的公寓。后来我们分开后，我就买下来了。是不是还和从前一样，一点都没变？林毅握着我的手，开心地给我说着我们从前的趣事。我看着熟悉的环境，心里却毫无波澜。我挣开他的手，林毅，你最了解我的性子，放下了就不会。他打断我，我知道，我可以等。后来的半年我都忙于工作，准备新的电影拍摄，这是我很看重的一部电影，也是第一次知道很多事情都想亲力亲为，忙得昏天暗地。林毅每天都给我送饭，他的颜值丝毫不逊色于明星，导致组里的小姑娘老是偷偷来看他。我笑他，你这一来反而让我更忙了。他给我加了一家菜，那就给我个名分，免得有人偷偷吃醋。我脸颊发热，捶了他一拳，谁吃醋了？他装傻，谁知道呢。突然周围响起一阵闹声，围了一圈的人，我望过去，排队试镜的演员，站着我许久未见的人，戴着口罩，在一众人中鹤立鸡群。他这人无论在哪都能吸引全场的妈目光。这半年是沐橙第一次出现在公众的视野中，连顾佳佳都不知道他去哪了，每天跑来找我闹。我没嫌他烦，告他骚扰，让警察把他抓走了，他这才作罢。我没想到他会来面试这样一个无主轻重的角色，出场不到五分钟就死了的反派。台上他把反派的角色演得惟妙惟肖。我想了想，最终定了他。他朝我走来，凑近了看，才发现
他瘦了很多，却感到更加稳重了。我以为你不会选我，我淡然地笑了笑。有你的参演，还能帮我拉一波票房，为什么不？他也笑了，朝我伸出手，那就祝愿票房大卖。我轻轻握了握，当然。林毅在一旁脸色不好。沐橙突然一笑，你们在一起了？林毅丝毫不让。你不会以为自己还有机会吧？沐橙渐渐地挑了挑眉，你有，我为什么没有？随后他又凑近我，沈英，我要重新追你一遍。十三因为沐橙的到来，剧组里更闹腾了，没他的戏也每天来剧组，早先一步比林毅给我送饭。说实话，他的手艺很一般，一天我实在是吃不下他做的菜了，就被林毅拿去喂了路边的狗，还被沐橙当场抓包了。林毅指着路边的狗，你看，狗都不吃，英英和你在一起时过的是什么日子啊？你一看就配不上英英，趁早放弃吧。沐橙也丝毫不示弱，不知道是谁当初为了钱抛下英英，本性难移，谁知道以后你又会不会重蹈覆辙。他俩每天在剧组争锋相对，弄得我很头疼。好在沐橙的戏份没两天就拍好了。拍完他戏份的下午，山上下起了大雨，车队走到半山腰遇到塌方，几个大石头堵在路中间，拦住了道路。因为沐橙第二天还有工作安排，他的经纪人派人来接他了，我则在后方等救援队来。沐橙没有离去，雨越下越来，我催他快走，他突然拽住我的手，你和我一起走，我不放心。你是小孩吗？快滚，别在这烦我。他死死攥着，雨点打湿了他的头发，脸上的水珠不知是雨还是泪水。我怕我这次走了你就真成别人的了。我本来就心烦，话语刻薄了起来，你一个替身别太把自己当回事。沐橙瞬间恼了，气冲冲地关上车门扬长而去。天色越来越黑，救援队迟迟没有到，林毅给我打来了电话，让我注意山上的落石，他立马就来。突然一个石头从山上滚了下来，随之而来的是成片的山泥。我连忙跑回车里，哐当，石头压在车子上，我缩在车子里，电话里全是林毅叫我的声音。我摸了摸脑袋，黏腻的鲜血粘在手上，意识逐渐模糊。我做了个梦，梦到小时候因为打碎林家的花瓶被我妈罚站，那天是我生日，没人记得，只有林毅拿着一块小蛋糕，英英，以后的你每一年生日都有歌在。我还梦到了许多，我们小学旁边的零食店，中学校门口的麻辣烫，都是林毅偷偷地带着我。林毅的声音一直在耳边回荡，我逐渐清醒。石头被搬开，电筒打在我脸上，我缓缓睁开眼，林毅出现在我眼前，我擦了擦他眼角的泪。那么大了还哭鼻子，羞不羞？他泣不成声，小心翼翼地抱着我，一遍又一遍地重复，英英，疼不疼？疼不疼？要是你出了什么，我该怎么办？我笑了笑，吻上他的唇角，呸，说什么不吉利的话。林毅愣住了，三十几岁的人了，哭得像个孩子，好好好，我们长命百岁，永远不分开。十四不远处，沐橙浑身狼狈，手臂上一个大口子划至手背，伤口已被雨水洗得发白，狰狞又可怖。他却不觉得疼，突然想笑，他拿来一张毛毯，给一个小姑娘，让她盖在沈英的身上，别让她着凉了。沐橙想，他刚刚如果没走，或是比林毅早来一步，现在抱着他亲吻的是不是他？如果他没发现那本相册集，他现在是不是已经和沈英结婚了？金龙节晚会那晚，沈英导演的电影得了奖，他也得了，
影帝，挺好，可却没有多开心。沈英一直有个导演梦，他如今实现了。他呢？他一直都活得浑浑噩噩的。他从小跟外婆长大，小时候最大的愿望就是外婆长命百岁，挣好多好好钱给外婆买吃的，不用再省着给她吃。可惜他的愿望没实现，外婆就走了。后来他遇到了沈英，沈英说能带着他赚一辈子赚不到的钱，他答应了。沈英是他暗无天日的生活中亮起的一盏灯，他给他工作，教他演戏，也教会了他爱。那时18岁的牧城只有沈英，他想要永远和沈英在一起。在沈英面前，他像一个小孩，他总爱无理取闹，到处惹事。至于后面发现那边相册集，知道自己只是林毅的替身，他在外面找女人也只是想引起沈英的注意，他害怕沈英不要他。如今沈英是真的不要他了，沈英笑着和他打招呼，就像一个无关紧要的朋友一样。今晚的沈英很美，可他眼里再也不是他了。沈英握着奖杯，毫不顾忌地冲向了台下的人，媒体的聚光灯全集中在他们的身上。牧城想，如果他们没分手，他们肯定会比他们现在更疯狂，他们会拥抱接吻。媒体讨论的只是他和沈英，没有别人。牧城大概疯了，他跑了下去，抓住沈英的手，激进恳求的语气：沈英，再管管我好不好。沈英皱眉，显然不耐。林毅把他揽在怀里：牧先生，我妻子怀孕了，请放尊重点。牧城呆住了，沈英已经不是他的了，他和别人结婚了，还有了孩子。那晚牧城靠在外婆的墓碑上，望着天天的星星，很亮，却再也没有18岁初见沈英那晚的星星亮。